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各位先生、女士，晚上好。今天很欢迎大家来到席明娜讲座。在讲座开始之前，我们先有请商学院副院长窦文宇教授为我们致开幕词。有请窦教授。各位来宾、各位朋友，大家晚上好。那么今天呢，我们非常高兴有这么多的有我们 EMBA 的同学，还有其他的成大的一些校友啊、同学啊，都非常关注今天晚上的这个主题啊。其实呢，这个席明娜啊，今天是我们院长委托给大家介绍一下。席明娜这三个字呢啊，大家可以看啊，这是胡适老先生大概多年以前提出的。席就是我们大家席地而坐，明就是讨论问题，娜呢就是最后我们大家把这个意见收纳起来。啊，这个活动呢，自从开办以来，大概已经快一年多了。那么参加的人呢，就是来自成大各个不同的院系，甚至包括校外。其中很大的一部分呢，就是我们的 EMBA 的同学，因为我们每次排这个 seminar 都是和 EMBA 的上课合在一起啊。今天呢是一个特别的日子，因为今天呢我们有21位来自我们成大 EMBA 2017春季班的这个新同学，作为他们这个在成大上的这个第一堂，也不叫课吧，就是讲座，在这里啊，咱们这些同学能不能站起来给大家招个手，来看看我们的新同学。好，欢迎大家。今天的活动呢是主题是一个技术方面的，但是呢就说我们这个商学院的学生嘛，我想我们可能通过技术也能看到一些商业的机会、商业的挑战等等。啊，非常高兴今天我们还会做一个直播，我们这里有一位我们的工作人员正在直播今天的这个席明娜，因为我们有同学毕业之后反应非常感兴趣今天的这个课题啊，5G 的商机，但是呢过不来。这个兴趣呢，我想啊，有几个方面。第一呢，是我们国家的一个机遇啊，在这个3G、4G，终于到了5G 时代，中国的企业，比如说像华为、类似这样的，我们有没有可能拿到这个国际的标准，占据这个发展的先机啊？这是一方面。另一方面呢，就是我们中国的这个智能手机行业、智能通讯行业，已经进展到了一个在国际上快要突破的一个阶段，如何利用新的技术我们能够再往前进一步啊？那么这是我一些非常粗浅的一些想法，真正的这个专业性的分析呢还留待我们今天这个薛教授的这个高见啊。薛教授呢，我想等会我们主持人会详细的介绍一下。这里呢我想说一下，我跟薛教授我们原来就认识，我知道他是这个国家毫米波中心的这个非常重要的一位主任啊、副主任，那么呢也是在成大这个领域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位专业人士，这是我们今天我们很多新同学的荣幸啊，这是一个国际级的专家在跟我们分享。好，那么下面呢我们就这个以隆重热烈的掌声啊，还要介绍一下是吧？好，先隆重介绍一下好吧。好，谢谢各位。好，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薛全教授。薛教授呢，现任电子工程系微波工程讲座教授，毫米波国家重点实验室常务副主任，应用电磁学实验室主任，咨询与通信研究中心主任，也是国家中组部千人计划专家。薛教授在国际刊物上发表 STI 收录的论文超过300篇，国际会议论文160多篇，拥有5项中国专利和15项美国专利，目前的研究方向包括微波电路与系统、射频机体电路、天线、泰克池技术等等。今天晚上，薛教授为我们带来的讲题是呼之欲出的第5代移动通信商机与危机。有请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薛全教授。在讲座开始之前，我们先请薛教授给我们签个字。哎，签字哈。对对对。不签字还不给奖。
谢谢薛教授。可以开始了吗？可以开始。好，好，谢谢大家，谢谢窦院长和主持人的介绍。今天非常荣幸，也非常高兴，有机会来到商学院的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些技术问题和一些跟技术相关的一些问题的思考和分享。那其实在这来之前呢，我们的商学院的院长严教授就跟我说，这个 seminar 这个席米纳这个节目呢，或者说这个讲座呢，它叫 anything but business， 意思就是说你可以讲任何事情，但是不要讲这个商业的或者生意的东西。但是这是我第一次站到商学院的讲台上，所以说我还是忍不住要在关公门前耍大刀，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对这个商业，我还是没把这个商字去掉，跟商业商机，就是给大家讲一讲商机和一些危机这样的一个考虑。那么其实这个5G 呢已经说了好长时间了，那么大家可能也非常期待，在我来之前呢这个组织的同事也跟我说，因为是5G这个题目，所以说大家都比较有兴趣，所以说参与的这个人也比较踊跃。那么今天我就想给大家去讨论，我不能说是只是给大家讲，给大家讨论一下。那这是我要给大家介绍的这个内容提要，那么主要有这样的六个方面。第一呢，是讲一个简单的一个开场白前言，然后是无线通信的发展史。因为我想在座的可能有一些是对无线通信是比较了解的，但更多的对无线通信的发展这个历史不是很清楚，我简单的回顾一下，然后再给大家讲讲 5G 的特点，包括技术方面的特点、应用方面的特点。接下来呢，给大家介绍一下一些技术的比较科技的问题，就是我们香港城市大学在 5G 关键技术方面的一些研究。那么第五个呢，是我们的技术挑战和一些商机。那么商机呢，是我自己从我的角度上来看到的，我相信大家听了前面的那个部分了以后，大家肯定还能够找到大家自己觉得应该可以找到的一些商机。然后就是给大家说一些这个危机。那么其实 5G 每一种技术呢，都会给我们带来一些好处，但同时也会带来一些问题。那么我就把这个问题呢，把它当作是危机，所以说商机和危机，我想是永远是并存的。如果说没有危机，那也就没有商机了，是吧？那接下来的就主要介绍前沿，给大家看一幅图，这叫人类的基本需求。前面部分呢是传统的基本需求。好，但是到了现代了以后呢，这个基本需求增加了两个，一个是 WiFi， 一个呢就是电池。因为那么没有 WiFi， 其实 WiFi 和电池的背后是什么呢？ WiFi 和电池的背后是人类对信息的索取和分享的这种非常非常强烈的愿望，是吧？就是说当有 WiFi 了以后，我们就随时可以和外界建立联系，你可以获取任何你想获取的信息，或者说你想分享你向别人分享的信息。那么当然电池非常重要，如果说没有电池的话，你的 WiFi 就不工作了。所以说从这一点上来看，我们人类啊对信息的这种需求几乎就成了我们的这个基本的需求，叫人类的一种本能。那么人类对这种信息的需求呢，主要是这几类信息，我的分析啊，我简单的分析。第一类呢，就是知识类的资讯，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商学、工学、理学，是吧？商学、工学、理学，所以这些知识类的信息的需求，它是可以为人类创造新的价值的。所以说我们对这一类信息的需求是非常大的。另外呢，就是情报类的这种信息。什么是情报类的信息呢？你知道，人家说知道情报就是商机，就是战机，就是各种各样的机会，所以这是情报类的。不管是知识类的这个资讯，还是情报类的这种信息，对我们来说都是非常有价值的。但是人类除了对有价值的这种信息的需求以外，对那些基本上看不出什么直接价值的这种信息，比如说八卦类的信息，也是非常有趣的，是吧？什么明星的这个婚恋状况啊之类的，高矮、
长短、肥瘦，都会很大的信息。所以说这个人类就是一种不折不扣的信息类的动物。所以说信息，我想是除了食物、衣着以外，对我们大家来说是一种最基本、最基本、最强烈的一种渴望。很多小孩在上网的时候，在用手机的时候，可以不喝水，可以不吃饭，但是信息是必须的。那么信息呢，它的这种传递方式是经过了好多好多的这个发展。其实人的这个信息，就是知识啊，或者人类的文明呢，从古时候，从我们从动物发展到人类的时候，这个发展的过程当中，是因为语言的产生，所以说让我们的信息变得特别的丰富。就动物之间有没有信息呢？也是有信息的，但是动物之间信息这种交换是非常的简单。但是这个上帝给了我们人类一种特殊的本领，就是能够说话。能够说话了以后，我们就可以做更复杂的、更深层次的信息的记录和交换。那么这个记录呢，以前只是记录在我们的脑袋里边，后来我们自从发明了文字了以后，我们可以把它写在这个骨头啊、乌龟壳啊，或者说竹简啊、纸张这样的这个载体上边，就可以做交流了。这是最早的信息的交流。那么这个人呢，其实是自从现代以后呢，我们有两个需求。一个呢叫做无牵无挂，就是说如果说你总是牵着一条线，比如说以前打电话总是要拿一个电话，有线的电话，那其实是很不方便的。前段时间我看到去一个就是在冬天的时候去到一个客人家里面，他有一个拖鞋，这个拖鞋呢是可以加热的，这个拖鞋的后边牵了两条线，他在屋里边走的时候，这两条线就一直跟着他走来走去的，这是也是一种牵挂。我就说其实我们人呢是在身体上呢是需要无牵无挂的。如果说你一个拖鞋虽然能够加热，但是有两条线拖着的话，这是非常不方便的。所以说一方面我们希望无牵无挂，打电话也是这样，最早的时候有线的电话，后来变成了无绳电话，在家里边也是无绳电话，那就是我们对无牵无挂的需求。其实拖鞋的这种加热，我们也是可以通过微波，或者说是微波的无线这个能量传输的方式来做到的。所以说这个就是一方面是无线，另外一方面呢，在精神上呢，我们总是希望被关注，或者说可以关注别人。所以说在英文上面，一方面我们希望是 wireless， 一方面呢我们又希望总是 online， 就是一方面是无线，一方面是在线，这就是我们的这个需求。那么这样的需求只能通过现代的移动通信技术才能实现。那么我就给大家讲讲这个无线通信发展史。无线和移动是两个相关但是有所不同的两个概念。那么无线是什么呢？就是通过无线的方式可以传送信息啊，可以通过无牵无挂的方式传送信息，这就是无线了。那么什么是移动通信呢？你就不仅是无线，而且还是在移动当中进行通信，这就是移动通信。那么最早的这个无线通信是什么呢？是几千年前中国人发明的烽火通信。烽火通信其实你不要小看它，这个烽火通信它是一种数字通信的方式。什么叫数字通信呢？就是它用有烟代表一，没有烟代表零，一代表有敌情，零代表没有敌情。这就是我们最早的无线通信的这个雏形，而且是先进的无线通信。那这就是我们最早的这个烽火通信了。那么烽火通信以后，如果说我们还要用无线的方式来通信，因为烽火通信它很慢的，它每一分钟，比如说我们点燃一个火，或者说是要把这个火或者把这个烟扑灭的话，至少需要一分钟。所以说用现代的术语来说，一个零或者一个一，我们把它叫做一个比特的话，那么传送一个比特就是每分钟才能传送一个比特，这是非常慢的。那如果说是要用很高速的传送信号的话，有一些办法，比如说祈雨也是一种无线通信的方式，但是他们的这种方式呢还是不够快，而且
它必须要叫 line of sight， 就是必须要眼睛能看到的地方。如果说有云或者说有这个中间的遮挡都不能实现。那么什么能够实现呢？就是电磁波。电磁波呢是在100多年前发现的一种这个现象，同时呢我们人类也可以自动的产生电磁波。那么发现电磁波的呢有这个麦克斯韦、马可尼等等。由于电磁波的发现，马可尼还这个拿到了1909年的诺贝尔奖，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发明。但是这个虽然它已经在100多年前已经能够实现跨洋这种无线的通信，那也是无线通信了，但是真真正正的实现这个移动的通信呢，也是在上个世纪80年代1980年左右才实现了针对大众的这种移动通信。那么其实我们现在在划分这个移动通信的时候，大家可能已经非常的清楚了，我们的手机上边也很清楚的显示我们正在用的是 4G 的通信。那么有 4G 就一定有1G、2G、3G、4G 是吧，一定有前面的4G。 那么这个 G 代表什么呢？ Generation 就是一代、两代、三代、四代的意思。其实在这个一代之前呢，我们还有一个零代，这零代是什么呢？就是 BB 机，对吧？大家可能就是，其实为什么把这个零代这个代呢是我给他的，因为这个无线的这个移动通信呢发展的太快，就是我们在为这个我们每一代的这个通信论资排辈的时候，我们居然把这一代给搞忘掉了。我想在座的可能有一些年轻的这个听众呢，可能基本上都不知道有这一代移动通信的存在。实际上它是我们现代移动通信最早的，在我在读书的时候还不知道有这个东西，然后有人从深圳回到成都，他告诉我说啊，深圳有一种特别神奇的东西，你只要带到这个东西了以后，你不管在任何地方你都知道有人在找你，而且还告诉你对方的电话号码，如果说需要的话你马上可以到这个电话亭去打个电话回去，知道是什么事儿。所以说呢，这些其实我认为它就是第一代的移动通信给人们带来了，当时呢正好是我们国家的这个经济发展的最初期，改革开放经济发展的最初期，所以说这个东西呢基本上是老板的象征啊，有了这个为自己的做生意啊带来很多的方便，也为当时中国经济起飞和发展注入了非常大的这个动力，他的这个贡献是不可磨灭的。但是呢，就说我刚才讲到以前可以做到跨洋的通信，但是为什么我们的这种移动通信到80年代，上个世纪80年代才开始使用呢？其中有两个问题，一个就是传输功率的问题。那么我举一个例子，大家知道这里是哪里啊？广州，这边是咱们香港。如果说我在广州和香港之间要用一个电话把这个信号发射到广州，而被广州我的这个通话的对象，我的朋友会收到的话，它需要的功率是多少呢？是2000瓦。2000瓦，我们一般的微波炉是多少瓦？大概是1000瓦。所以说它这个功率相当于是两个微波炉的这样的一个功率。那么这个功率，且不说你不知道它要花多少的电池，在一秒钟之内它可以把你一块电池用完，所以说这个电池受不了。更重要的是，微波炉虽然是1000瓦，但是它的这个能量呢是封在这个微波炉的这个腔里边的。如果说你要发射，你要把这个功率开放的发射到广州去的话，你的脑袋就暴露在2000瓦的这个功率下边，所以说也可以在几秒钟之内把你的脑袋给煮熟了。所以说这是我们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发射功率的问题。用传统的这个直接投射这个信号的办法是没有办法实现的。那么第二个问题呢，就是干扰的问题。什么是干扰呢？如果说我想打一个电话，直接把我的电磁波的信号从香港送到广州，或者送到全世界的各地，就相当于在一个足球场里边的两个人，这边的一个人和这边的一个人想通话一样，用广东话来说叫"听改"，是
这种偏宅呢，如果说你从隔壁相邻的人讲一讲还可以，你要到两个人任意相隔这么远的地方要同时说话的时候，同时说话那是根本不可能的。所以说我们过去想用电磁波直接人和人之间的通信，我刚才讲了，第一是功率的问题，第二呢就是相互之间的干扰，你这个人说的话被旁边的所有人都干扰到了，对方的是根本听不到你讲的话的。那么现代通信呢，想到一个办法叫做蜂窝通信。什么是蜂窝通信呢？就是它把我们这个通信的这个领域啊，把我们这个人类所居住的这个领域呢，化成一个一个的蜂窝，就像这样的小蜂窝一样。你看，这是一个一个的蜂窝，然后在每个蜂窝里边呢，分别放上一个一个的天线，这个叫基站天线。所以说，在我们通话的时候，在我们做通信的时候呢，我首先呢，我的手机是和基站天线之间建立起一个联系，建立起一个通信，然后基站呢，再把我们之间的这个联系呢，通过有线的方式，这个有线可以是电缆，也可以是光纤，把它传到另外一个小蜂窝，把小蜂窝里边，比如说你的朋友在这里，那么我的这个信号呢，就通过有线的方式，有线用光纤的方式就非常容易了，就把它从这一点连到了这一点，然后到了这一点了以后，它再把它发射出来，然后送给你当地的朋友。那么它发射的功率呢非常有限的，它这个蜂窝里边发射的功率，它是不会串到隔壁的这个蜂窝里边。所以说就像我们在这个里边大家坐在一起，如果说要讲话的话，两个人之间小声的讲话，你不要大声的讲，讲完那边也听到了，对别人形成的干扰，它就在这个基站和这个用户之间小声的讲话。然后呢，如果说你还要让别人知道呢，就通过有线的方式传到别的地方，这就是蜂窝通信的方式。蜂窝通信呢，就解决了我刚才说的两个问题，第一，功率不需要太大，因为它都是在一个小的范围之内两点之间的通信。第二呢，解决了干扰的问题，因为我们的功率小，它不会跑到别的地方去，所以说你的声音也就很小了，就不会对别人形成新的干扰。所以说这个蜂窝通信对我们的这无线的通信的大众普及起了非常大的作用。那么顺便给大家说一下，这个蜂窝通信的这个体制是在第一代使用的，到现在我们第五代也一直在使用。那么大家可能知道，就是说一个蜂窝哈，一个蜂窝内一个基站，它能够服务的这个人数是有限的，所以就一个基站呢，它不能够面对很多很多，因为它的频道资源还有这个编码资源的这个有限，所以说它不能够对很多无限多的人进行服务。比如说我们可能有这样的经验，在香港的朋友或者说在比较大城市的这个朋友会有一些经验，就是在上下班，尤其是六七点钟，中环啊、铜锣湾那样地铁的那个地方，有时候打电话是打不通的。为什么呢？因为所有的频道都被占用了，你就没有频道了，是吧？所以说这个就是蜂窝通信的一个问题。但这个问题它怎么解决呢？我们是有办法解决的。蜂窝通信它可以把这个蜂窝啊，我们这里看到蜂窝是很漂亮的一个很规则的六角形、六边形，但其实它这个在实际应用当中，蜂窝并不是这样有规则，它是大体上的蜂窝。那么它在人群密集的地方呢，它把这个蜂窝的尺寸变小，然后天线发射的这个功率也变小，这样呢，在这样当我把这个范围缩小的时候，我这个框里边能够框住的这个用户，在一定的人口的密度的情况下，框住的人口人的绝对的数量就变小了，那么这个基站呢，就基本上可以对这个我蜂窝里边的每一个人都能够提供服务。这就是为什么有这样一个现象，大家在这个人口密集的地方，你会发现你这一天你的这个电池呢就用的持续时间比较长，但是你到郊外或者是高速公路的这样的旁边去做的话，你的电池用的会长一些，用的时间会短一些。为什么呢？就是在人口稠密的地方，我们的这个蜂窝很小，那么手机很聪明的，基站告诉他说我们之间的距离很近，你需要发射的功率很小，所以说我的手机它就自动把我发射的功率降低，那降低了以后，我手机的这个对电池的需求就小了。
但是如果说到了郊外的地方，那么这个电信公司为了省钱，他就把这个基站的这个蜂窝呀做得比较大，所以说你要和基站之间进行通信，比如说高速路上你要和基站之间进行通信的话，这个距离就非常远，你的手机需要发射的功率就会大一些，就会大一些，那么你这一天你的这个电池的耗电量就会大一些。大家注意一下，这个除了电池耗电量的问题以外，它其实对你的这些人脑的辐射也是非常有关系的，就是说在人口稠密的地方你这样打电话的伤害是不是太大的，但是在人口稀少的地方你这样打电话，你的脑袋也是长期暴露在这个微波的这个辐射之下。所以说虽然我自己是一个做无线的人，但是我还是总是拿着一个有线的东西用耳机通话，尤其是我们今天有 EMBA 的老板朋友们经常都在电话线上，是吧，就是说用耳机是非常非常非常必要的，打电话。OK， 那么第一代通信就是因为有了蜂窝了以后，所以说我们就能够实现很好的这个移动通信。但是在当时呢，我们那个移动通信呢，它做的是模拟的通信，模拟，所谓模拟就是你讲什么，它就把你的这个语音的这个波形把它原封原样的送出去，然后在另外一边呢把这个电磁的这个波形变成语音，你就听到了。那么在80年代初的时候，这个半导体技术都还是比较落后，集成化的程度比较低，所以说而且呢那时候的这个电池的技术也比较低，所以说我们这个机器呢做得非常的大，做得非常的大，所以说我们把它叫做大哥大。在那个年代，一个电池充电一天了以后，充电一夜了以后，它能够持续通话的时间是多少呢？35分钟而已，所以说是非常不经济的。为什么它会比较耗电呢？一是本身电池的水平比较低，然后我们电路的水平比较低，而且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是，第一代的移动通信它是模拟通信，你在说话的时候，你在讲话的时候，它就必须要不停地向外发射，所以说发射的这个功率是持续的，这个非常耗电。那么到了第二代呢，就有一个革命，所以说第一代和之前的这种无线通信的一个革命是蜂窝，所以说第一代的这个特点是蜂窝，这种特点一直持续到现在，它也是蜂窝的这个特点。那么第二代有一个特点是什么？叫做数字化。什么是数字化呢？就是我现在说的话说完了以后，它不是直接把这个话立刻送到对方，它是把它通过这种 sampling 或者叫抽样或者叫模拟到数字的一个转换。所以说我们在无线传送的时候呢，我们传送的这个信号它就不再是语音了，而是0101的这种编过码的01的这个信号。这个01的信号一旦编码了以后，它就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是什么呢？它就可以被压缩。压缩的这个结果是，我们在传送信号的时候我们不需要连续的传送。那么在第二代的时候，它的传送的水平是什么呢？我讲的这个声音讲了一段了以后，它就把它存起来，然后压缩，压缩好了以后他就把它扔完了以后他就休息，又等你讲了一段时间了以后，他又把你讲完的这些数字把它压缩一下又扔出去。所以说我们的这个信号的这个发射呢，就不是持续的，而是间歇性的发射。但是我们在通话的时候，我们还是感觉不到，对不起，我们还是感觉不到我们通话是通过一段一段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通话虽然说发射的时候它是间歇的发射，但是到了接收的那一端呢，它又把这个压缩的这个数字信号呢又把它扩展又变成了连续的语音信号。而且呢，我刚才说的这个叫做说时迟那时快，我说的这个过程当中好像很长时间，但是它的这个压缩每一段每一段呢是毫秒级的，所以说最后的这个你感受到这个通话的第一没有这个间歇的这个感觉，第二呢也没有任何延迟的感觉，这就是第二代通信的一个革命性的。除了这个在我们的这个发射功率上的这个节省以外，数字的通信还有一个很大的优点，就是数字通信它可以传送除了语音以外的其他的任何可以用数字来表达的信息。什么是用数字来表达的信息呢？比如说这个照片、文字，甚至是这个 video 这个影像，它都可以通过数字的形式来表达。所以说
我们第一代只是为了讲电话，第二代了以后，文字、图像、video， 我想可能以后甚至把这个，气味啊，所以说我们所有感官能够感受到的任何信息，我们都把它数字化了以后，在另外一边用数字的表达终端。什么叫数字表达终端？就是把它数字的这个包含的信息，通过各种各样的表达终端把它表达出来，然后我们的这种信息的交流就更加的丰富和多层次。好了，那么所以说在二期的时候，大概是八十年代尾，那么应该是90年代初了。那个时候90年代中期的时候，我们就开始用第二代的移动通信的电话。所以说那时候有数字，因为有数字传输，所以说我们就能够传短信了，是吧？短信也就是从这个时代开始的。但是那个时代它的那个技术上面带宽还是很窄，所以说我们只能发送一些短短的短信，而且还很贵。你会看到短信其实比打电话它所需要的这个费用还高，尤其是在香港是这样，发一个短信比讲10分钟的电话好像还贵。我在90年代的时候在香港就是这样。所以说呢，那么人对这种传送信息，自从能够发短信了以后，比如说彩铃啊这些的时候，觉得啊这样的数字的这种传输真的是非常好，所以说对这个带宽的需求、传送速率的需求就越来越高了。所以说在这个90年代的末期呢，我们就发展出了3G。这个3G其实是2G的一个自然的延伸，就是大家发现这个业务非常有用，当然这个电信营运商呢发现这个是一个非常赚钱的一个热点，所以说就发展出来3G。第三代就是能够有更宽的带宽、更高速的发展。好，这就是3G 了。那么3G 的这个速度快到什么程度呢？就可以传送影像了。那么传送影像的同时呢，因为这个半导体技术的发展到什么呢？我们的这个手机它不仅是一个可以传送信息的一个终端，而且呢它是一个电脑，是一个随时可以通过无线的方式连接的一个移动的一个电脑的终端。所以说这是3G的一个革命性，就是它是电脑了。那么4G呢，我可以告诉大家没有什么革命性的，就是它基本上就是3G的带宽的进一步的提高。那么在技术上呢，我们当然有很多很多的突破，比如说我们要把带宽提高，我们要把这个我们每一个频率的使用的这个效率要提高，这样就能够实现更高更快的这种上网的这样的功能，这就是4G。那如果说从技术上来这样讲，大家可能有一点概念了，不过我还是给大家看看这个信号的传输。刚才一样，这是模拟信号。你看这个，如果说我要传送模拟信号的话，我的信号就要一直不停的发送，这是数字信号，这个是一下边代表零，那么零的时候你看这数字就是一组一组的传输。所以说这就是我们从1G到4G以至将来我们5G的时候都应该是采用这样的这个数字信号的传送方式。那么虽然说大家对1G到4G有一些概念，但是我还是愿意用一个大家更熟悉的一个方式，叫道路交通。刚才在这个视频上面，有的朋友大概已经看到了，就是用道路交通的方式来给大家做一个比喻，就是什么是1G，什么是2G，什么是3G，什么是4G。1G 是什么？1G就是土路。那么我们在这个上面跑的这个信息，就像马车在一个土路上走一样。那么2G呢，进步了，它是柏油路。到了3G是什么呢？3G就变成了高速公路了。那4G呢？4G是加宽了的高速公路。这就是我做一个不是太恰当的，但是我觉得还是基本上很好理解的一种方式，来给大家介绍一下从1G到2G到3G到4G 它这个发展，它这个速度上的这个区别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概念。那么 5G 是什么呢？ 5G 是不是大家想象的进一步加宽的高速公路呢？那我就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 5G 的特点。实际上 5G 不是进一步加宽的高速公路， 5G 是一种综合。 5G 的特点在于综合性，它不仅是高速公路，而且是高速铁路、高铁、高速的水运环航线、高速的空运航线、
甚至要加上高速的太空的航线，这就是 5G， 它是一个综合性的，它不是任何一个单一的技术，这是 5G 的最重要的特点。所以说可能以前大家在经历从 0G 1G 2G 3G 到 4G 的这个变化过程当中，它的这个技术的这个变化的特征是非常的明显的。到了 5G 了以后，很多即便是在我们电子工程这个领域做的这些同事，有的人都会糊涂，我也曾经糊涂过一段时间，就说到底什么是 5G。 我们一般做这个工作的时候就说它的工作频段是哪一段，它的调制方式是哪一种，我会问清楚这样的一些信息，可是在当时都没有答案。我想了半天，我最后我知道了答案，就是这个综合性。好，那么 5G 的技术指标是什么呢？它的码率，就是传送零幺的这个数码率呢，是烽火通信的3万亿倍。三万亿这个数字太大太大，大家基本上都不太容易想象这个三万亿是一个什么意思。我给大家再做一个比喻，还是用这个行走道路交通的这个行走来做一个比喻。蜗牛的这个行走速度和我们国家现在的第四代战斗机的这个飞行的速度，你们想想它的这个速度差别是多大呢？那是300万倍而已。那种速度的差距，其实已经你可以想象的那个速度，蜗牛的速度和战机的速度已经非常相差已经非常大了，但是也只是300万，可是我们这里是3万亿倍，就是说这种速度的提高是非常非常巨大的。那么它和4G 的相比较呢，它也是100倍，就是我们现在手机的这个速度相比较也是100倍。同时呢，这个网络密度也是4G 的100倍，4G 就是我们现在正在用的。而且呢，非常重要的一点是传输的延迟是 4G 的1%。现在 4G 的这个延迟呢大概是100个毫秒，将来我们到 5G 的时候，传输的延迟速度大概是1个毫秒。这就是我们 5G 的在技术指标上的一些最重要的一个特征。那么这个区别在于什么呢？那么很快，这个当然是一个很重要的，那么就是速度很快是很重要的，但是这个延迟的重要性体现在什么方面呢？ 5G 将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就是这个无人驾驶。无人驾驶现在可能也有一些实验性的车能够做无人驾驶什么的，但是无人驾驶呢，如果说用这个 4G 的这个网络来控制的话，因为它这个延迟是100毫秒，那么延迟100毫秒，如果说你一个汽车是100公里这个速度，100毫秒其实是很远的了，100毫秒差不多是要100米的这样的一个延迟的速度。可是到了这个 5G 了以后，它这个延迟只有1毫秒。所以说我们虽然说其实可以开得很快，但是呢，从它要接收到这个信息然后做出反应，它需要的时间只需要反应1毫秒，而这个汽车行走的距离只有1米，所以说这就非常安全了。所以说如果说将来在这个汽车在无人驾驶的情况下，必须要有 5G 它能够才能相互之间能够感受到近距离的障碍物或者是周围的汽车，以及远距离的一个道路交通的情况，给你的这个 5G 的行车，给你的无人驾驶行车的这个系统呢，提供非常准确的这种导航和控制，就像千万只蜜蜂飞在一起，相互之间也不会发生碰撞一样。那其实这里边的这种信息交流是非常高的密度的。那么这些 5G 的这个技术指标是这样，要通过一些什么样的技术特点来实现呢？首先就是复合型的，刚才我跟大家说到这个复合型，就是 5G 的这个特点是综合型，它这个频段是复合型的。在我们是这个1G到2G的时候呢，我们通信的这个频率大概是900兆，或者说接近1G， 叫1000兆，就是10^9的这样的赫兹的这个频率。那么这是第一代，到了第二代呢，它除了1000兆以外，还有1.8兆，这是第二代。那么到了第三代了以后，第四代了以后呢，还有2.几个 G。
所以说总体说来，我们现在这个频率是2G左右，2G以下或者3G以下的这个通信。那么后来出现了 WiFi 的这使用频率呢是2.4G 和5.8G 这两个频率，所以说我们现在用的这个频率基本上是在6G 以内的。可是到了5G 了以后呢，我们就要用多种多样的频率，除了低频以外还有高频，其中一个就是毫米波啊，就是我这里最后要讲的这个毫米波。然后符合的传输手段，这个传输手段是什么样讲呢？就是说我们可以通过基站传输，我们也可以通过人和人之间的传输。那么大家可能对这个人和人之间的传输可能有些把它觉得是一个把它想成比较重要，有的人是把它想得不太重要。其实我们现在实际上也有人与人之间的这种传输。那但是打电话，比如说发短信打电话呢，虽然说我们在一起，但是我的这个信号其实不是直接从我的手机传到你的手机的，是通过基站兜了一圈再到你的手机的。所以说这是一种传送方式。但是另外一种传送方式呢，就是直接传送呢，用什么办法？就是用蓝牙，蓝牙就是直接的传送方式。但是这种直接传送的方式，我刚才说了，就必须要很近距离才能做这个直接的传送。那么将来呢，我们还要用各种各样有线和无线符合的方式，直接和间接的传输的符合方式，这是一种。然后就通信协议，通信呢，在其实它必须要在两个通信者之间形成一个协议，才能够做到比较好的这个通信。那么这个是通信协议。那么还有就是用户的终端，也是一种复合型的。我们现在用户终端基本上是两个功能，一个呢是语音，我们可以听到；另外一个呢是屏幕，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个是用户终端。那么同时呢是大数据的无线连接，然后呢这个是我刚才说的总是无线总是在线。那其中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特点是什么？是毫米波，是毫米波。就说在我们之前用的都不是毫米波，但是在这里呢我们要用的毫米波。那可以看到为什么用毫米波和低频的这个区别呢？这是低频，这是高频。我们可以看到，如果说是在高频的情况下，它能够装载的这个信息量或者搬移的信息量呢，在高频的情况下比低频要快很多。所以说我们为了达到 5G 高速的一个传送，我必须要从低频当然更容易一些，但是要传送到高频的话，你必须要用高频的毫米波。所以说这就是我们在这个 5G 为什么要用毫米波的原因。那这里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城市大学在 5G 的关键技术的研究。接下来这个内容呢是比较技术一点的，我想我会跳过很多，因为刚开始我看到广告，我的这个讲座是2小时，所以说我准备了2小时，但是后来告诉我只能讲1小时，所以说我尽量把它压缩一下。我们城市大学呢有一个国家重点实验室，专门从事毫米波的研究，在2008年的时候成立的。在当时呢我们根本没有这个说毫米波是可以成为第五代移动通信的一个主要的传输的媒介的这样的概念，但是我们还是做了很多技术上的储备，到今天终于好了。那这些就是我们的一些简单的情况。我们有很好的这个天线的测试系统，我们的这个工作频率已经远远超过了毫米波了，到了这个亚毫米波，到了太赫兹了。这是我们的这个微米纳米的加工的工艺，这是我们这天线测试的一些自动的机器人。然后呢我们还可以通过 3D 打印的方式来制造我们现在在手机上用的天线，因为我们现在手机上用的天线呢基本上都是在很低频的，到了毫米波，如果说用金属的方式来做天线的话，它的这损耗会很大，而且人手放上去的话会有很大的影响。所以说我们用 3D 打印的方法来实现这个天线。那这是我们打印出来了以后，在上面镀上一层金属，它的这个工作呢，它的这个功能呢，就像一个剖面天线一样，用平面的方法实现剖面天线的这个功能，啊，这是一些特殊的形态。然后我们在去年呢，从香港政府呢拿到一个2800万的一个项目，是用亚毫米波，比毫米波还要高频率的一个频率呢，做什么？做太赫兹的成像。我们现在眼睛看到的像呢，就是眼睛能看到，但是眼睛的这个所能够接收电磁波的频率是非常有限的，
有一些信息不是用眼睛能够接受的，所以说我们就要用太赫兹或者亚毫米波的这样的一个接收和发射的信息来看一些东西。看什么东西呢？比如说看油，我们在街上去买的油，有花生油，有玉米油，有菜籽油。那么这些油呢，也许有些时候它是地沟油。那地沟油有什么办法呢？如果说我用太赫兹的方法做一个这样的手电筒去照一下，不同的油它是有不同的这个光谱的反应的。比如说这个地沟油里边它就一定有动物分子，炒过菜的炒过肉的它一定有动物分子。那么如果说有动物分子的这个油，我用这个太赫兹的手电筒一照啊，我就知道这个是地沟油，咱们就别买了，或者说我们可以去投诉它啊。这就是我们在毫米波以上的很多很多的应用。那这个是我们在这个毫米波上面啊，在太阳上面用 CMOS 很粗的这个在65微米这个技术上 CMOS 上面做了一个太阳式的发射机，这是到目前为止全世界我们做到的最好的太赫兹的一个发射机，它可以作为太赫兹这个频率的一个照明。当然这个照明不是眼睛看到的照明，是仪器要探测一些东西。比如说啊，我在这边放了一个 speaker 或者放了一个枪啊刀啊什么的，我眼睛是看不到的，但是太赫兹照上去，然后通过一个太赫兹来接收，就能看到隐藏的东西啊。这是一个天线，我们看到的天线呢，基本上大家想天线就是一条线，但是这里的天线只有0.几毫米这么大，而且它覆盖的频率是200个 G。 我们知道我们现在在低频段所有能够用到的这个频率只有6个 G， 刚才我介绍到了，但是在太赫兹我们能用的随便做一个天线，它覆盖的范围就可以到200个 G， 是我们现在所有的频率资源的200倍。好了，这个就是我刚才说的用 3D 打印的方式可以做天线，而且这个天线比传统的天线既便宜又有更高的性能。好，那么这边呢具体介绍的就是一个60G 的用 CMOS 的方式来做的一个 transceiver， 就是一个收发机。我们设计的除了这个收发以外，我们还有这个封装，把天线做在封装里边。那么这个是香港创新科技所支持的，那这就是我们的这个芯片。这个芯片呢分成这个模块分成两部分，第一部分呢是蓝色的这个框所造起来的，这部分就是我们设计的传输和接收或者发射和接收的系统。那么中间这部分呢是它的圆，好，然后呢红色的这部分呢就是它的封装。在毫米波，因为它这个波长很小，所以说我们就能把封装做在天线上，或者把天线做在封装里边。就说我把芯片做出来，我必须要给它穿个衣服，然后这个衣服呢它不仅是穿上了衣服，而且这个衣服上边还有一个发射天线。所以说对毫米波来说，我们将来这个模块的使用将是非常非常的方便。好，这就是我们做出来的这个芯片。这个芯片的尺寸只有3.1毫米×3.1毫米这么小，是非常紧凑的。这个上边就可以发射非常非常高速的数字信号啊，适应 5G 来使用。那么在这做之前，其实我们是在这个台积电去做的加工。在做之前他说我们只保证到30G， 到60G 我就不保证了。所以说我们在之前呢，我们是把每一个非常关键的，比如说电阻、电感、电容、3极管、2极管都重新做一遍，然后提取到中间的参数，然后才能够得到这个我们设计的方法，然后每一个关键的元部件我们都做一次设计加工，再做测试，最后才得到这样的。那么其中有一些关键的技术，比如说一些特殊的匹配的技术啊，这些都是很先进的技术，也在这个中国和美国拿到很重要的专利。那么这些比如说我们做了一个放大器，它中间的匹配，以前我们在放大器和放大器之间的连接呢就用电感电容和一条线的连接，所以说我们这里用了一种新的传输线，这种叫做 MSC 啊，叫 Multiple Section Coupler Line， 就是多节的耦合线放在一起，能够让我们的尺寸大幅度的缩小，然后呢性能大幅度的提高。就是我们在这个
在过去的两年的时间，除了做出这一块性能非常高的芯片以外，在这个技术发明，原创性的技术发明上面还做了很多很多的工作。另外一个工作呢，也是天线。那么我们在毫米波段做的天线呢，叫做口径天线。过去传统的口径天线呢是两种，一种呢是就是大家经常看到的这个泡面天线，另外一种呢是喇叭天线。但是要把这两种天线和芯片结合起来是非常困难的，一方面它很复杂，另外一方面呢这个安装，它们之间的安装很困难。那么我们又在这个研发的过程当中呢，发明了一种新的天线，叫平面的口径天线。你看，这是不管是这种天线还是这种天线呢，它都是一个喇叭的形状。那我们这个喇叭在哪里呢？我们把这个喇叭呢做在平面的印刷电路板上。你看这个喇叭，这里实际上有四个喇叭。它这个喇叭是怎么走的？原本是一个比较窄的线，然后变成宽一点的，然后转弯了以后再变成更宽一点，再更宽一点，它就形成一个四个平面的喇叭。这四个平面的喇叭，它的功能跟这个功能上是一样，但是呢，我们就可以通过 PCB 板的工艺把它做出来。不仅把它做出来，而且它还可以通过 LTCC， 就是陶瓷的这种方式，把它做成封装，把它做成封装。所以说，一个封装它有两个功能，一个功能就是封装，第二个功能就是天线，然后把我们的芯片把它放在一起，就是一个非常漂亮的模块。好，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天线。你看，天线就是这样的，它是一个封装的效果，然后天线就坐在封装里边，而我们的芯片呢就放在它的底部，就做成了这样的一个完整的这样的模块。好，最后做出来这个模块呢，这是天线还没有安装上芯片的，这是芯片本身。最后我就把这个芯片呢倒装在这个芯片上，然后正面是天线，最后我就做出来这样一个模块。然后厂家呢买了这样一个模块了以后，它就可以放在它的 PCB 板上，或者放在手机的板上，就可以形成一个60G 的，也就是说在 5G 通信里边最困难的这一部分，就是毫米波的通信的这个链接，数字的链接。那么我们这个工作完成了以后呢，华为非常非常的关注我们的这个，我不知道这里有没有华为的朋友。我现在呢跟华为同时在跟华为的两个不同的部门在做两个很重要的这个项目。我想这个希望在今年的年底之前呢，我们就会有很多试用性的这些技术推出来。顺便给大家说一下，实际上国家这个工信部的这个135的规划是在2020年，我们的 5G 就要全面铺开商用化了。实际上，所以说这个 5G 啊，大家叫了很多年，实际上它来得很快的，大概两三年的时间它就会来了。好了，那么现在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技术挑战与商机。那么技术挑战，首先的一个就是集成电路。集成电路是我们这个电子工业里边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方面。那么这个集成电路呢，过去我们基本上是靠进口。大家可能有一个概念，就是中国的这个石油的进口，是中国是一个石油进口的大国，但是中国在石油进口方面花的钱没有在芯片方面花的钱多，就是芯片方面花的钱是非常多的。既然我们有这么多进口，所以说这是我们在 5G 发展的时候的一个危机，我们很多很多的芯片都要靠进口。但是同时它也是一个商机，如果说我们自己能够投资到无线通信的这个集成电路方面的发展的话，那将来我们应该有很多很多的机会。那么集成电路有些什么样的关键的技术呢？那么从上层到底层来看呢，首先设计非常重要。那设计要需要很多很多的经验，尤其是在微波毫米波的这个设计方面，是要很多长时间的积累。它和数字的这个设计不一样，它是模拟的，所以说它有很多，它没有最好啊，只有更好。在设计的过程当中，我们总是在送出去加工之前的最后一秒钟，还希望能够再改一点，把性能提高一点，这是我们在设计方面的问题。然后就是制造加工制造。那么台湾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全世界非常重要的一个集成电路的制造基地。那么现在在中国大陆呢，上海有这个中芯国际，然后还有很多这个三五族的这个
十分电路的制造。所以说这个设计呢，我们现在进步非常快，制造呢现在也在国家也引入了很多很多的这个加工制造集成电路的这样的设备和厂商来做。那么第三个是封装，大家觉得这个封装不是一个很重要的，好像孩子都生出来的给他穿件衣服是容易的事情，是不是？就是说大家以前就觉得集成电路的设计制造就像生孩子一样是非常重要的，而封装呢就给他穿件衣服是不太重要的，实际上这个概念是错误的。在封装里边它有很多很多的技术问题，也有很多很多的商机。在一个芯片里边，功能是由芯片完成的，但是它的这个价值呢，往往这个封装比这个芯片本身还要贵，它的价值还要高。然后第四个呢是材料，半导体材料是非常重要的，这是非常基础的。但是我们这个国家这个材料呢，现在还是处于比较落后的。我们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材料专家，刘景川院士，他是三院的院士，非常厉害。所以说有了刘教授这样的专家，我们的这个材料我相信很快很快能够赶起来。那么最后一个我想是最基本的，你必须要有装备了以后，你才能生产材料，才能制造封装，才能制造芯片，才能做设计，包括做测试都非常重要。那么这个装备呢，我相信是目前来讲我们最落后最需要去加强的，当然也是商机的所在。这里我给大家看一下半导体制造的最重要的，全世界最重要的18个厂商，你可以这样看一下，有美国、荷兰、日本、美国，然后呢有日本，中国有一个在台湾。 OK， 所以说你们可以看到我们在这个半导体的这个装备上面的这个还是非常落后的，这就是我们的危机，但同时也是我们的商机。那么商机在哪里呢？哦，这里 OK， 但是这个算是商品补时啊，要不然我的时间要被用完了。好了吗？ OK， 这是第二页哈。好了，这个呢是这一个月我刚刚收到的，昨天收到的这个国际微波杂志上面，他的微波杂志的主编 Patrick 他的一篇文章，他就说未来数，他说中国对半导体的市场将会产生非常非常大的影响。那么未来10年呢，中国计划向本土半导体行业投资多少？这零又数不过来，是10000亿。那么如果说我现在知道的这个国家的政策是这样，如果说你愿意投资一的话，国家也给你投资1亿。那么我一个朋友在厦门就投资了一个很大的半导体的这个生产厂。好了，这个是第一个技术方面，就是半导体了。第二个呢是电池。那么刚才我第一页给大家显示的时候说，这个电池和 WiFi 是人类的这个基本需求，所以电池真的是非常重要。那么电池呢两方面，第一呢是大容量的电池。那么比如说现在有很多很多的这个电池方面的研究其中一个最新的叫做石墨烯电池，就是说可以充15分钟，然后能够让你用3天这样的电池。那么有这样的大容量的电池，另外那个就是快速的充电技术，有了快速的充电技术，那么电池的技术也就是，所以有电池主要是这方面。其实电池呢除了在这个移动通信上面来做了以外，在汽车呀，在这个叫什么呢，没有这个电池汽车哈，它的专业术语叫什么电动汽车是吧，叫电动汽车，电池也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其实现在这个电池的发展呢非常的快，电池的发展的非常的快，以至于就说现在说的是能够在充10分钟、15分钟，然后你1天2天都够用了。所以说前一段时间我有一个博士，他毕业了以后他就创业，他说他创业的这个模式是什么呢，他要用共享充电宝。共享充电宝他给我描述的就是说，他在一个箱子里边，就像现在共享单车一样非常火的一个生意。他说他在一个箱子里边放上充好电池的这个充电宝，就是充好电的充电宝，然后呢你也像共享单车一样的
去画一下卡，还是输一个密码，然后这个充电宝就拿回来了，然后你就用，用完了以后你把它放回去。这样的商业模式，当时我就说，你这个对我来说我好像真的不需要，是吧？第一呢，这个电池的容量越来越大，第二充电的技术越来越好。但是他说，老师，我想试一试，然后他就一直这样试，试完了以后，其实我也在给他担心，我说，那你到我的这个研究中心做一个 part time， 做一个兼职的这个研究员吧，我给你一点生活费，我怕他这个创新不行。结果他前天给我发了一个资料，就说从今年三月底到四月初，也就是刚刚发生的，在短短的十天时间里，就有五家企业相继宣布获得融资，金额将近10亿元，就是共享充电宝。那虽然说从直接的这种这个直觉上来说，这个共享充电宝的这个市场或者这个商机不是一个好的商机，不是一个好的市场，但是这商机就在这里。这个有些事情是我们这个搞技术的真的是搞不懂的一些事情，所以这只是一个简单的在电池方面的一个简单的一个技术或者简单的一个需求，都能吸引这么多投资，产生这么大的商机。大家可以看到，五 G 其实有非常非常多的这个商机。那这个是一个，我想在所有五 G 的商机里边，这个是排名倒数第一的，但是也只在十天里边值10亿。好，那么第三个挑战呢，就是标准。其实我们这个，我其实一直都说，我们做电子的人呢是特别特别勤奋的，不停的否定我们前面的技术。所以说同时我们能够开发出好多好多种技术，能够满足同样的需求。那么有好多不同的技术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把技术统一起来，我们才能实现人和人之间的这个互联，要不然的话就变成了鸡同鸭讲了。所以说标准就非常重要。那么标准呢，它一方面它是一个技术的问题，就是说你提出来的这个标准必须要有高技术，但是在这个世界上高技术的这个内容真的是很多。高技术，你这个国家有一些技术很高，那个国家也有一些技术很高，有些技术是不相上下的。那么用什么办法来定标准呢？第一是技术，第二就是我们的话语权，在国际上的话语权。那么这个话语权除了你这个肌肉以外呢，我们的人口，我们的用户数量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我想我们这个华为就在两方面的占了一些先机。技术方面啊，它非常先进，包括跟我们合作了以后它变得更先进了一点点。另外一方面呢，我们有很好的这个用户和我们国家的这个实力。所以说以前呢，我们从零 G， 就是说这个从这个 BB 机到一代二代三代四代，我们的几乎没有任何的话语权。到了第三代第四代的时候，我们有一个叫做这个十分的这个方式来做的这个叫 TD-CDMA， 其实也不是很成功。但是到了5G 了以后呢，我想我们国家和政府应该包括企业都会有一些新的标准可以推出。其实标准是值钱的，大家在用标准的时候必须要向标准付钱，所以说这也是我们面临的一个挑战和商机。然后呢，下面这个是应用。其实五 G 的应用呢非常广泛的，我在这里呢，在这边是给大家左边这个呢，我把它总结成是行业的应用，叫做物联网，有云计算、虚拟现实、机器人等等，这些都是行业或者说是从技术的角度上来说它是这样的。那么物联网大家知道，在将来每一个人和人之间、人和物之间、物和物之间都需要用这个无线的方式来连接起来，这么大规模的连接用现在的技术是不能够实现的，是必须要通过 5G 的综合的技术才能实现连接。那么云计算也是这样，云计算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要把这个云的这个内容把它放进去拿出来，那么如果要是没有通信，这个云计算是完全不可以实现的。就算是计算，它是这种分布式的计算，你在这个计算机这个计算机或者是这个计算中心做一部分的计算，做一部分的存储，在另一个地方放一部分的存储，放一部分的计算，那么他们之间的这种信息的交流
也是非常大量的，那也不需要用到 5G 的技术。那么虚拟现实或者叫做增强现实 AR VR 是我们现在非常火的，就是通过一些数字表达终端，比如说给你戴一个头盔，或者把你放在一个特殊的一个环境里边，你就可以身临其境的，比如说旅游啊、开飞机啊、怎么打仗啊、干什么都可以。那么机器人也是，机器人的这种它的控制以及它自己的这种感知，比如说机器人的听觉、机器人的视觉，必须要用符合的办法，比如说用毫米波装到机器人，做机器人的眼睛了以后，它就比我们人类能够看到的东西更好。好了，那么它的这个就是这个技术应用在这样的一些主流的这样的这个应用的领域里边，那么它的应用的具体应用像娱乐、学习、体育、艺术、商业、医疗、交通、管理，都可以用到 5G 的。这个管理啊，就包括社会的组织形式、政府的管理方式、运作的方式、人和人之间交往，包括伦理，所有的这些都会因为我们信息的交流方式，因为 5G 这么方便的信息的交流和存取的方式而有所改变。所以说这是我们在应用方面。那么你在应用方面可以找到的商机就更加多了，你怎么样去提供适应于 5G 环境下更加有 attractive， 就是能够有吸引力的这种娱乐的方式，更加用什么更好的方式能够让人有更有效的学习，更有效的体育运动、艺术的表现形式。商业怎么样用现在淘宝用得非常好，那么淘宝经常有这个买出来的东西货不对版呢，或者说尺寸颜色的不对，那么我们用 5G 的方式，虚拟现实增强现实的方法，你真的是可以把这件衣服穿在身上，你没有花钱的时候，但是它是虚拟的，是这样。那么医疗对你的远程的监控啊、诊断呢、啊，都是交通的。当然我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就是电动汽车，是吧，或者说是智能汽车、自动驾驶汽车。好，那么其实我觉得它会带来一些问题的。那么我想第一个问题是什么呢？ Security 就是这个安全的问题。因为现在大家可能已经知道我们这个手机放了很多很多个人的信息，然后你要用不同的 apps 各种应用的话，它就会拿你的信息，包括你的这个通讯录啊，什么东西都会拿到。所以说在将来我们这个 5G 的这个时代呀，信息是无处不在，你呼吸就像呼吸一样，你呼出的是信息，你吸进来的也是信息。那么这种信息的海洋的情况下，你必须要注意，就是说你的信息第一不会被别人滥用，对吧，然后你接受的信息呢也是真实安全的信息，所以说这个安全非常的重要。那么我上一次在讲到 5G 的是在凤凰卫视的四季大讲堂讲的这个时候呢，我就说比如说你这个自动驾驶汽车如果说被黑了，被黑了以后，那么就会造成人为的车祸，或者把你的车就开到了那个绑架的一个罪犯他所希望你去待的地方，那不就很容易就把你绑架了。就我这个讲完了以后呢，这两天呢有一个非常火的电影正在上映，现在还正在上映，大家可以看一下，叫《速度与激情第八》。There's thousands of cars in this city, and now 他说这个城市有成千上万的汽车，现在这个汽车都是我的了。他可以指挥这个汽车造成任何的车祸，你看从停车场咚咚咚往下掉，这就是自动驾驶 5G 这个。在太多信息量，在太大的信息量这样传送的过程当中带来的问题。那么这个问题是不是特别特别的可怕呢？就是大家觉得自己现在都在裸奔了，是不是？其实我从另外一个方面来讲呢，就是也不用太过害怕，就是这样去讲大家可能就比较明白了。我们每一个人呢其实都面临一定的这种被人攻击的危险。我说这个攻击不是信息方面的攻击，是真的物理上面的攻击，比如说刀啊、枪啊、子弹啊什么的。所以说其实我们所谓不是裸奔的话，我们也就穿了一件衣服稍微遮挡一下而已，有一定的安全性，但是不能保证绝对的安全。那么有枪有刀，你的衣服是挡不住的。
那么除非你穿着铁甲，或者更好更有穿了铁甲还有能够穿甲的这样。所以说我觉得这些信息的这些漏洞啊，或者裸奔啊，你看裸到什么程度啊。那更重要的是，第一，你对自己要有所保护，另外一个呢，可能还是要通过法律的形式啊，通过政策法律的形式，能够保证每一个人的信息安全。那当然就是说，就算是这样，现在规定不准杀人，但是杀人的这个事情还是经常发生。但是因为法律的原因呢，能够保证基本上大家不会面临这样的危险啊，这是信息安全的问题。那么第三个方面呢，就是信息依赖。信息依赖，我给大家讲个例子。在看电影的时候，我有一次看了一部电影，非常精彩的电影，但是我那个电影基本上没有看好，因为我前面的那个人每隔一分钟他就拿来看一看手机，每隔一分钟就看。然后呢，我特别讨厌他，我就变得特别关注他，我越关注他呢，我这个电影就越没法看，就是这样。所以说，就是说在将来呀，这个信息因为非常非常的方便，所以说我们就基本上被信息所绑架了。任何时候我都希望把自己周围，比如说吃饭，哎，让手机先吃照一下，然后马上分到朋友圈，然后马上分到朋友圈还不算，还要看看有几个人点赞，我最关注的一个人有没有点赞我，是不是？这就是被信息绑架了。被信息绑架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我们就不能够做那些我们需要集中精力才能做的这些事情，比如说数学推导啊，要学习啊，感情交流，谈恋爱也是需要的嘛，是吧？谈恋爱一个人坐这边，一个人坐那边，然后自己看手机，这都做不了。所以这是我们这个信息依赖带来的问题。然后呢，还有就是信息接收。那现在我们这个信息接收呢，基本上我们只有两个器官，一个就是眼睛，一个是耳朵，能够接受信息。而现在呢，我们越来越多的是依赖用眼睛来接受信息。那么其实我们现在这个手机对眼睛的伤害，大家也是越来越感受很深。那这个伤害就要用什么样的办法来克服这些问题呢？我也经常戴着耳机，然后我以前是喜欢看书的，因为在这上面看书眼睛觉得受不了了。现在我再也不愿意拿着书到处走，因为背着实在是太困难，所以我在这上面看书，看看实在不行了，然后我就用耳机听着，耳机听着睡着了。所以说以后我们的这个信息接收也是一个问题。那么信息接收有问题的以后，其实我们也可以想办法来解决，用什么样的办法让我们的身体能够更好的接收外界的信息，是不是像插座一样，在鼻子或者耳朵什么地方插一个什么线，然后信息流哗哗哗就流到你的身体里边去了啊。当然我们用这个不伤害眼睛或者不伤害耳朵的这种显示屏或者耳机，这也是我们可以思考的。好，最后一个问题呢，叫做记忆外包的问题。什么叫记忆外包呢？就是在 5G 的这个时代，我们有云计算，有云端的存储，然后还有 5G 的这种高速的这个存取的这个技术，所以说信息呢，在可以举手投足之间随时可以发生。随时发生的时候，我们就不太愿意记东西了。我记得我在读博士，然后博士毕业了以后的很长一段时间呢，我的脑袋里边是可以记几百个电话的，可是现在我可能记十个电话。为什么呢？这个电话就放在这里边太容易了，而且我随时都可以通过它来拨出来，所以我不记电话。就是当我们这个记忆是没有需要，或者说这个我们需要记忆的这些信息很容易从其他地方拿到的时候，我们就不会记东西了。不会记东西会带来一个什么问题呢？人脑就空心化了。其实我有这样的一个经验，就是有一次在考试之前，有个学生跑过来问我说，老师，这个我们读书是不是为了工作？我说是的。他说工作是不是开卷的？我说是的。其实他问到这里我就知道了，那我们既然读书是为了工作，工作是开卷的，你明天考试你能不能开卷呢？然后我就跟他说，其实呢这个说的有一点道理，但是呢这个人脑呢就像这个一个化学反应的器皿，你必须要把所有的这些化学的这个药品放在你的人脑里边，它才能够产生化学反应，才能产生新的东西，这才就是思考和创造。
如果说你什么东西都放在电脑里边呢，那你的人就没有创造性和思考的，就没有思考的原材料了。所以说这也是我们需要克服的一些问题。那么说到最后，今天的时间都差了不少了，我原本是要求在8:01完成的，已经过了5分钟了。我再总结一下呢，就是说在5G 时代呢，我们会有各种各样的方便。那么5G 不仅有各种各样的方便呢，我们现在面临各种各样的挑战，这些挑战呢带来各种各样的商机。那么新技术会带来新的问题，那么我们用什么样的方法能够让我们自己做信息的主人而不是信息的奴隶，这是大家都需要思考的问题。谢谢大家。谢谢，非常谢谢薛教授带来这么精彩的讲座。接下来的10分钟呢是一个答问的环节，要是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举手跟薛教授进行交流。零代通信技术到1G、2G、3G，这是一个质的变化。1、2、3其实是一个量的变化。那么1、2、3、43到4是量的变化。3到4是量的变化。以前差不多都是质的变化。那4到5可以算作是一个质的变化吗？对。那5代以后这个通信技术又会朝着什么样一个方向发展呢？因为刚才您说了5G是一各种复合，各种复合，已经所有我们能想到的都复合进去了。那后面会变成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呢？很关心，谢谢。其实呢，你请坐。其实我是这样的，我的这个研究的专长呢，就是毫米波的这个收发以及天线这样的。所以说正好呢，5G 呢就不小心就撞进我的怀里边了，我正好就可以做5G 方面的。但是其实这个通信，以及跟通信相关的这种技术呢，我还不算是一个，算不上是一个专家，我只能跟大家一样是一个普通人，来想想5G 以后应该是一家 Beyond 5G， 5G 后是一些什么样的技术。我想就是这个，就是 5G 呢，我们基本上通过 5G 的技术，或者 5G 在升级 5G 1.0 2.0 3.0 这样的 5G， 我想可能 5G 就本身它的速度会越来越快，传送会越来越方便，但是我们必须要和人发生交互，这些信息才有用。我们要用什么样的办法和人之间发生最有效的交互才有用？那么现在靠我们的眼睛和耳朵已经应接不暇了，用什么的办法能够把这个信息送到我们脑袋里边？那么送到脑袋里边呢，既然你问了问题，我就多讲几句。就是我们在城市大学啊，有非常非常好的教授，这位教授叫贺菊芳，他能够从人不是人脑了，他从这个小白鼠的脑子里边呢插两根针呢，就把这个线拿出来了以后，他就可以知道老鼠的一些情绪。但这个情绪他只能知道高兴，大概是一个高兴的状况，大概是一个紧张的状况，或者是什么样的状况，那么他就可以取出这些信息。他同时呢也可以送一些信息去这个老鼠，比如说他感觉到这个老鼠在渴的时候，在某个地方的这个老鼠这个比较活跃的时候，他就送这个信号进去，这个老鼠喝饱了水了以后，他还是感觉渴，还是在吃。所以说呢，这个脑神经和电子之间是可以交互的。但是这个交互的这种频率呢，他们因为刚刚开始做这些事情，它这个频率非常低，它这个频率呢是千赫兹的这种数量级，千赫兹叫 K 赫兹。然后我就跟他讲，你的这种取出来的信息和送进去的信息呢，太少太少了。我们现在最笨最笨的电脑，哪怕是最笨的手机，它的这个频率，它的这个主频啊，都是多少个 G， 是不是？我们搭载了什么样的芯片，芯片上面是多少多少 G， 多少 G 就代表千兆或者10^9。我们现在对老鼠脑袋的这个研究呢，只到了10^3这么少，所以说就是说我们对脑袋的研究还很粗浅，很粗浅。如果说我们能够通过微波、毫米波，我相信在脑袋里边的这信息的交流，一定是用微波、毫米波或者更加高的这个频率来交互的。如果说我们能把这个波检测出来，或者把它送到你的脑袋里边去，那么以后的这个交互的方式就更加的有效。当然交互的有效的同时，你又面临更大的危险，是不是？人家就直接控制你，不是控制你的汽车了，是控制你的脑袋了。
教授，我问一下，就是技术方面的问题，就关于这个 5G 的话，刚才你提到，就是说它的这个波长越来越短，对，频率越来越高，那这样的话，就是按照刚才你发那个发展理论，实际上它每个小区的这个覆盖的范围应该是越来越小，是的，是吧？这是一个。那么，小区的话越来越小的话，就是这个高密度的这种基站之间的通信，这是一方面。第二个呢，就是说，那个因为你的这个编码的话，压缩的技术越来越高，那么你单位时间的这个编码的这个信息量是非常大的。那么你的这个芯片的这个处理速度，比如编解码的芯片，包括你的这个原来我们说高通的芯片可能就是几个 G 嘛，那么将来你的这个手机的芯片也可能会到几百个 G， 那这种对半导体的这个产业的要求是什么样的？好的，好，谢谢。你的这个问题非常非常的专业。以至于我觉得我不能给你一个肯定的答案，我想这个是现在我们业界大家都在思考的一个问题，就当我们的信息量越来越大，我们所需要处理的这个信息越来越多的时候，那我们芯片按照这个摩尔定律慢慢的往上涨，其实摩尔定律不是无限的，它总是有个瓶颈或者说有一个饱和期，所以摩尔定律就不再 doesn't work， 它就不再工作了。那用什么样的办法呢？现在我们还没有碰到这么太严重的问题，所以说我们现在能够想到的一些所谓革命性的一些技术，现在大家都还没有提上议事日程，比如说用神经网络的办法呀，或者其他各种的办法，用人脑模拟人脑的这种方式来做计算，来做存储。比如说人脑就是这样的一个机构，那你的这个信息，比如说我们在电脑里边一个零和一个一是存在一个特定的一个物理的区间的，如果说这个扇区坏掉的话，这个零这个比特就永远丢失了。但是人脑不是这样，这个我听说是这样的，人脑的某一部分如果说受到损伤了以后，它的某一部分记忆就被丢失了，在短期被丢失了，但是时间长了以后它又能够找回来，它应该能找回来。那是为什么找回来呢？因为它的这个信息的存储呢是分布式的，碎片化的分布式的存储，所以说这些我想我们最后还是要向这个生物去学习，因为生物可能或者说人体是或者说人脑是这个世界上可能最聪明的机器，我们永远有学不完的这个知识向人脑。谢谢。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刚刚您那个 PPT 里有一页，就是说关于那个共享充电宝融了这个十亿的这个事情，然后大家都不太理解，觉得 VC 钱傻，钱多人傻。但是其实这点上面，这点上其实有一个前提，就是说电池的技术在3-5年内没有办法，比如说像石墨烯这样的技术，可能3-5年内没有办法完全商用的基础上，3-5年其实是给了这个创业公司一个时间，也就是说手机在三点以后没电的时候，大家永远要背一个充电宝的这么一个假设。所以其实这个事情就是想，我其实特别想了解，就是说您可能对这边前沿技术比较了解，就是说3-5年之内您觉得像这种革命性的电池技术有没有可能真正的商用起来？我相信是完全有可能，而且我相信肯定。就这个时间表呢，就是这个时间表我想就是3-5年吧，就是3-5年。我本身不是做电池的专家，但是我下个星期就会去比亚迪。嗯，他们应该是专业做电池的。因为其实我们看那个特斯拉的那个 Model S， 其实它在做电池的时候，它还是个锂电的一个概念。它其实是说是电池效能管理的能力提升了，但并不是电池本身的这个技术在提升。嗯，所以到现在为止，其实我们并没有看到说这种石墨烯技术真的是。这种换代性的技术真的能在真正的商用出来？对，你提的问题非常好，非常专业。就是电池这个问题呢，是不管是电动汽车也好，还是我们的移动通信设备也好，都是一个非常关键。我们刚开始的时候没有注意到它有如此的重要，是吧？在以前我们发射或者接收的时候，尤其在第二代的时候，电池实际上我记得有一款飞利浦的电话，它是可以用一个礼拜的。因为那个时候的发射和接收，你请坐，都非常容易。但是现在传送越来越多，而且不停的，我们说 always online， 总是在线上的时候，其实有时候你即便你自己把手机装在口袋里边，手机也自动在那里
接收东西或者说在发射东西，你在不知情的情况下，现在我很怪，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他说今天车堵还是不堵，你有多少分钟，你要开车的话多少分钟可以到学校，我都不知道这个是怎么来的，可能是在我在睡觉的时候他偷偷的做了一些事情。那么这个电池呢，就刚才你说的这个显而易见的这个共享充电宝好像没什么意义，不过我现在我觉得我自己知道这个，就像我自己知道什么时候会肚子饿一样，它已经变成我身体的一部分了，我什么时候该给它吃饭，我会想办法给它吃。那么这电池你刚才说的确实很对，两方面的技术，一方面呢是电池自己化学方面的化学和物理方面能够让它的这个容量变大，另外一方面呢一个叫电源管理啊，电源管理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在什么时候该用多的电，什么时候该用小的电，这是一个综合性的技术，包括我们做微波什么时候该发射更高的功率，什么时候该发射更低的功率，然后呢如果说我们把这个调制技术接收技术，尤其是接收技术，在接收的时候如果说我们的接收技术的灵敏度提高10倍，那么你的电池的能量就可以降低10倍，那这个电方面的节省也是很大的啊。那么至于电池呢，我真的是非常有信心，就像类似石墨烯这样的技术，现在其实已经有比较好的实验性的结果，那么它现在比传统的锂电池的差距在什么呢，我想第一就是成本还比较高，第二呢就是充电的次数，反复充电的次数还比较少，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个充电的次数可能是2000、3000这样的次数，但是对于石墨烯的这种高容量的快速充电的这个电池呢，它大概只能充500次。那但是我相信呢，一方面呢就是它之所以价格贵，就是技术方面的有一些瓶颈，我们必须要用高一些的技术来做加工啊生产这方面，另外一方面呢就是我们还没有用到很普及的大众使用的这样的一种阶段，当大众使用的时候这个价格又会继续降低，所以说我相信3-5年如果说你要投资那个共享充电宝市场的话，你要在3-5年之内把这个钱赚到走人。好，因为时间的关系，现在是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好不好？待会要留下来跟薛教授教授的。好的，我是一个奇想，那前面那个我们薛教授谈到了就关于5G 包括将来发展的这个无线通信，它的这个通载体是毫米波，是微波或者是电磁波等等。对，我在想，因为在自然界当中传输速度最快的应该是光，这个光波是不是有可能成为我们未来发展的一个有效的载体啊？因为它速度更快。好，是吧？好，您的这个问题非常好，但是我可以告诉您呢，这个光波也是电磁波，它毫米波的性质上几乎是一样的，就是从我们有长波、短波、中波，有超短波、微波、毫米波，然后毫米波之上呢，我们叫亚毫米波或者太赫兹，太赫兹上叫做红外，然后呢就是可见光，可见光以外还有紫外光，然后所有的这些它都是电磁波，所以说你很聪明，你已经把这个过去好多年大家研究的这个结果你独立的把它发现出来了。但是光有一个问题，光的问题呢就是它必须要看得到才行。其实啊，对了，我刚才说这个烽火通信呢，它用的就是光波，就是它用的是光通信，知道吗？烽火通信它眼睛看到的嘛，它就是光嘛，所以说它真的非常先进。第一是烽火，第一是数字通信，第二是光通信，是吧？但是它的缺点就是阻拦很严重，是吧？必须要看到才能通信。我们再一次感谢薛教授这么精彩的分享。最后呢，我们有请啊窦教授致送商学院的纪念品给薛教授。好，谢谢，漂亮，谢谢。那今天的席明娜讲座呢就到此结束。好，谢谢大家。谢谢，再次感谢大家对这个讲座的鼎力支持，祝愿各位晚安，谢谢。